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今天要来参观新竹动物园。其实我已经来好几次了，结果每次来都是人太多，都是下雨，所以都没去成。这次好不容易放连假，终于找到时间可以来了。而且我最近也刚买了一台新的相机，想要来用看看，结果又下雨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很多动物都是有放出来活动，只不过因为我的相机怕用坏，所以大部分的画面都是用手机录的。接下来跟你们稍微介绍一下新竹动物园。新竹动物园大约是2.7公顷，差不多是4个足球场的大小，听起来好像也蛮大的。但是如果和木栅动物园相比的话，木栅动物园有165公顷，相差61倍。这边也推荐你们要去动物园前，可以到他们的官网去看目前人数，再来决定要不要去。如果是假日要去的话，9点去是人最少的，11点后就开始变拥挤了。那目前的票价是50元，悠游卡会打9折。现在流感严重，来到人多的动物园，口罩是必备的。一进来会看到最令我印象深刻的设施，以前鹈鹕生活的笼子变成小孩可以进去玩耍的地方，让人有种角色互换的感觉。我怎么不动？我动。边走着，其实感觉出来，建造时花费了蛮多心思，环境相较以前变得非常整洁。在我在寻找动物的时候，有个东西在动。前面就是河马乐乐，我的老朋友，在哪里？结果我最期待的河马乐乐竟然在睡觉，不过我还是第一次看到河马原来是在水里面睡觉的，看起来好像蛮舒服的。它有亲它耶。它的背上是青的，然后都长。你有看它的头吗？它的头都埋在里面。接着走下去就到了猴岛。如果有带非常违禁品的，比如说香蕉的香蕉的请不要喂食它，请不要喂食它。如果要喂食它，请喂我就好，因为我属猴的，喂我就可以了。喂我就可以，我可以帮你吃香蕉，很好吃。有看到吗？看来有人找到他的行踪了哈。来，第2只在哪里？我刚刚来啊，以为那里是后置。好，那个看一眼很像。再来我们就到了猛兽区，可以看到老虎还是最多人观赏的地方。跳上来，跳。旁边有一个通道可以走下去，隔着玻璃可以更近距离的观赏动物，但是可以看到红毛猩猩贝比已经不在了。相较以前，现在可以更近距离的观看老虎。虽然老虎在动物园生活了很久，但是还是感觉得到老虎身上还是散发着百兽之王那般的气息，令人敬畏。这不用跑。
会啄人吗？啊，不行，哦，要啄人。他不会啄人我们远一点，因为那个他会啄人，他会啄人，他会因为好奇心的啄哦你这样会受伤。好好那个昨天才有一个小孩被这样戳到，啊，对，很危险哦，对注意一点。好好，谢谢。这也是我觉得相较以前，我觉得很棒的地方。每个动物区都有看管人员来保护人与动物，比较不会有人乱喂食以及伤害动物的憾事发生。接着我们沿着2号入口出去，往左边沿着路走，会来到昆虫馆。这是很多人会错过的地方，因为它在动物园外面，很少人会走到这个地方。那这也是不用门票就可以参观的。嘿啊，这我告的。你给它罩起来，可爱，他们就说恐怖，你这样扫啊。里面有鹦鹉、乌龟、鳄鱼，还有可爱的昆虫等等。这里也是一个不能错过的地方。最后是我的心得分享，我个人还是会比较喜欢以前的动物园，会有种像在丛林中探险的感觉。不过现在动物园重新翻修后也很棒，整个像焕然一新，环境也整洁许多，吸引很多外地人潮，促进观光产业的发展。但是希望以后可以新增更多种类的动物，让游客观赏。因为门票50元，相较木栅动物园的60元 ，CP 值还是相对会比较低一点的。最后谢谢你们的观赏，喜欢这支影片可以帮我个喜欢订阅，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再见。